朋友大家午安，我是杨宗翰，那很荣幸也很高兴再一次隔了一年哦，跟各位再次相见。各位有些朋友应该是熟面孔。2016台北文学季一样由台北市文化局主办，文云杂志社承办。那去年的三月份哈，2015文学季的时候很受好评啊，今年我们也再接再厉推出了全新的组合。各位看这一次的讲师跟去年完全不一样哦。那这一次的我们的总的标题呢叫“文学正在上演”，那这是我们的文学阅读讲座的第一场。第一场的这个开始就请了两位我们都非常喜欢非常热爱的作家啊，也是摄影家，一位是我们的阮一中阮老师，欢迎阮老师，欢迎请坐啊。那第二位是我们的这个钟文英钟老师，欢迎钟老师。这个组合很新鲜，跟各位报告一下，两位从来没有见过面。我们特别这样设计，为什么？因为我们希望我们的讲座是一个完全不同的组合。那各位看到说，跟我们一般讲座，台北文学季跟我们是不一样的，是有特色的。他们两位也没有对过稿子，所以这一次会是很精彩。因为两位刚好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我们都知道阮老师摄影大师，他其实文字创作也非常棒，可以说是以摄影为主，文字为辅。那钟文英老师呢，基本上是小说跟散文的作家，可是他也有兼及摄影，刚好是两个是一个互补性的。这边应该有一些可以对话、可以讨论，甚至可以有一些。也辩论的空间了，我们真的用最大的掌声来欢迎他们两位。好，谢谢。好，我年纪比较大，所以我就先讲吧。哦，因为待会呢，我相信呢，这个庄女士啊，她讲的会比我精彩。如果那个她先讲了，我就不敢开口了啊。好，由于呢，我大概有十多年了，从来就没不存在啊，就是台北的。公开场所露脸，这是实话。因为大部分的时间呢，我都在帮佛教慈济基金会做一点小小的事情啊，就拍照嘛。因为台湾发生921地震，然后慈济替灾区援建50所学校，我被感动了，那我就去记录了。结果这一记录啊，我做任何事情不做则已，一做啊。就是会用生命最大的热忱啊，全部去拥抱它。所以一拥抱啊，我把我自己办的十多年的摄影家杂志也给停了。所以现在我又回来了，我很高兴。为什么呢？因为最近我很多书啊，在行人出版社、在眼流出版社、在有路出版社都出版了。结果很密集的时间呢，就出了大概6本了，而且还有2本马上又要推出了。这些书啊，事实上呢，都是文字居多，而照片为辅。大家都认为我是一个拍照的，所以呢，看我的文章啊，都比较宽容，觉得哎，他是拍照，文章写得不好，这个应该的，写得好，哇，怎么写得那么好？啊、所以呢，我很走运，占了一点点便宜。那事实上呢，在拍照之前呢。我呢，这里喇叭没有，这个有。好，在拍照之前呢，我是喜欢画画，然后写过诗，写过小说。诗只有写10首，这10首啊，看过的也不多。导师有一次黄春明看到我的其中的几首，因为我贴起来，他说：“哎呀，借我回去看。”他讲了一句话，这句话他可能忘了，可是我记在心上。写的比诗人有意思嘛？啊，比诗人写的有意思，当然嘛，就我乱写一通，当然有意思。诗人是很认真拼命的写，有时候啊，很认真很拼命的、啊，可能就刚好是致命伤，就是实力过度。那我呢，因为没有任何负担，有灵感就随便写，结果呢，还得到了，包括周梦蝶哦，我的第一首诗，手，周梦蝶，有一天那个时候他还在摆。那个书摊在武昌街明星咖啡，看到我经过，那个时候我在当兵，我在当军中写的，看到我啊，就讲了一句话，哎呀，你的诗真有意思、啊，那是我的第一首诗，所以呢，诗也写过，看过的人都觉得有意思。小说呢，就没那么好命了，我的小说雅贤看过，老师给我退稿，因为我跟雅贤说实在的关系是匪浅的哦。他是我的第一个同事哦，他从爱奥瓦写作工作坊回台湾，接又是吴一当主编。我高中刚毕业就去找事，结果他就录用我画插图，那我们就同事了。所以呢，
我的诗雅贤也不登，小说他更不登。他说你的小说是写给评论家看的，不是写给读者看的。哦，真的是讲过这么话。那的确的，我的小说我现在我自己也看不下去，因为呢太抄袭存在主义的那个技巧了，所以以为呢这个不要有现实生活经验了，光凭呢这个自己的感受啊，把它哲学的理解啊，半生不熟的东西啊，全部把它塞进去就好了。哎，可是有人登哦，台湾南部高雄有一个叫台湾时报，现在还在，哇，我实在很感动，把我的文章当成一个未来的可能的小说大师一样的，还好像他被他发现了，我只还是个冒出来的，整本整本这样登了，登了两篇。那我应该写小说啊，可是我第三，我受到鼓励，又受到他的鼓励，他认为我的小说实在是太特别了，所以呢，用最好的篇幅啊，简直就是冒险一下，就捧捧我。那我呢，写第三篇的时候啊，我就放胆的写的比较长了。本来我是短篇小说写的还可以，当我第三篇写中篇小说的时候，我都写完了，我自己很开心，我觉得很好了，我要好好的来把它修改一下。没想到自己从头再看一遍呢，就看不下去了。从此我知道说，没有现实生活经验的人创作啊，可能只靠一点才气可以应付，可是真正的要长途跋涉啊，你真的根基要稳的，生活体验要丰富的。所以我看了自己的第三篇中篇小说，我知道我不够资格写小说了，所以就放了。所以你看，在拍照之前我是画画，然后写过文章，都还没拍照。拍完照我就不多说了，要拍完照的话，今天中午音呢就大概就时间都被我占光了，因为那个历程呢更要讲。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写的文章大部分都跟摄影有关的专业书籍啊，比如说我的第一本是35年前的当代摄影大师，这本书啊比我的摄影集还早出。有了这本书之后啊，哎，他替啊华人世界打开了一个窗口，让啊守在岛上或是守在大陆啊很自信很封闭的那些摄影爱好者啊，知道世界其他的地方的人是在怎么拍照。像这本书出版之后，是雄狮美术的那个给我上面的灯可以关掉的话更好啊。这个在35年的书啊，这边呢可是非常非常有影响力的哦。为什么？因为全世界都还没有人把世界摄影大师啊集合在一块。那所以这边呢，哎，又没有电了啊？还是灯还亮着啊？好，有了，好。那这本书写完了，到现在一直在出版，只是台湾比较没有出版，因为台湾呢，说实在，这个，我就不说了啊。这个大陆的三联书籍，三联书籍是整个大陆最重要的一个出版社，它出了也再版过一次。然后前不久了，又有一个铁夫炉，它又重新出版。所以一本书35年来啊，能够一而再再而三有不同的出版社出版不说，又有再一直在。再多印，就表示呢，他经得起时间考验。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就是我不把它写得很专业，不把它写得很理论，不把它写得很生硬，我把它写得就像是这些摄影大师，我们身边的朋友一样，我好像认识他，我好像到过他家，我好像跟他同一块走过路，我好像呢跟他一块上学。所以呢，你要写一个最专业的东西。有时候写的只有少数几个人看，你把它当成一个你认识的人一般写，你当然要达到这种程度，你就要看很多很多资料，而且最重要要怎么样呢？要用同理心来对待别人，设身处地替别人设身处地，说我并不现在不是我，我是他，然后站在他的角度啊来看事情。所以我的第一本书啊，
我相信呢，在30年呢还会出版，这是我很有信心的，因为全球华人还没有第二本关于世界摄影大师的介绍。第二本呢，当然摄影新锐，那这本书啊，就也是一样，也是雄狮美术出了，可是大陆呢也出版了哦。那我的第三本还是摄影书。那在这个时候啊，我多写文章都是这些文字的。事实上呢，我已经一直在出摄影集了，我就不介绍我的摄影集。我的摄影集，有北埔一个客家村落80年哦，一个基隆的一个原住民的违章建筑区，然后鲶鱼土地就是台湾的农会社会的最后一个，台北谣言是关于台北市的现代化啊，一个世纪关于宜兰的一个原住民部落啊，还有专门拍岩雾的有名岩雾无名氏，还有拍这个用四方形构图的相机啊，2016年呢拍的叫正方形的乡愁啊，还有一个失落的优雅，还有一个拍平记蛋角的手啊，还有一个拍我们的师傅正言法师，就一共有10本摄影集啊。那10本摄影集啊，都是用照片自己说话，不用文字。那文字呢，摄影美学修物呢，就找了3个朋友来对谈。这三个朋友呢，一个是陈传新，一个是汉堡德，一个是黄春明。这三个都不是拍照的专家，都是文学家或是美学家。可是我故意要找不是拍照的人来谈摄影，因为呢，这样子才可以把摄影的领域拓宽。我一再的努力，就是不要让一件事情只是那几个小圈子的人在讨论，任何一件事情都应该是整个社会大众啊，从他的立场来跟我们对话，这样更有意思。所以这本书啊，现在也会出版，以前呢大陆也出版过哦，而且大陆就有2个版本哦，这个上海译文出版社，还有那个中国摄影出版社啊，其他的啦也是关于摄影，面对摄影大师啦，这个大陆也有版本。所以我是可能是华人世界最幸运的一个，不只是拍照，文字工作者也是，我的任何一本书都有简体字版跟繁体字版，这是很少很少，包括大作家都不大可能的，因为大陆人多，拍照多，所以就有市场了嘛。如果我只是写小说的话，我没那么幸运，我可能会被挑1本2本出简体字版，我不会全部哦。我的书是还没有写就被签约了哦，这个是要感谢哈、哦，大陆人多也有好处了，拍照人多也棒了。反正现在人人都会拍照嘛，人人都没有技术门槛嘛，所以人人都会跟摄影有关系嘛，所以我的每本书都有啊，哦《摄影家西游记》也有简体字版。好了，我现在要说说为什么那些都谈摄影的，可是我最重要，我最喜欢的文字，并不是谈我专业领域的摄影，我希望谈什么呢？我们摄影家拿出相机来，一定要走出去，不能关在自己的屋子里头，就有办法拍什么照片。虽然呢，也有人把这个自己的私密的生活方式当成创作题材，可是毕竟呢，那会越拍越窄。如果啊，你是把别人的生活也当成你创作的对象的话，那你的生活领域就会随别人就拓宽嘛。每一个人的生命呢、啊，要活多长啊，大家都不能丈量的。谁敢说他要活到100岁？没有人敢说的，因为无常嘛。你想要活多长，可是一不小心的话，可能就结束了。可是每个人的生命宽度自己可以拓宽的，怎么拓宽呢？如果你处处以自己为中心的话，你的半径很小，你画出来的生活领域小得可怜。如果你处处关心别人，把别人也当成自己的延伸，那你的半径就拉长了嘛，画出来的圆就比较大。所以呢，我很感谢摄影使我的人生的宽度，我生命的宽度增加了，因为我必须走出去，必须跟陌生人打交道，必须被别人接纳，我才有办法按下快门。就是因为这样子，我是一个乡下来台北工作的人，写原来写很超那个现代的文学，
包括存在主义的，包括这个稍微用自己想象力去编织的一些情节的文字，我从来就没有机会好好的体会现实人间就是最丰富的一本呢，永远呢可以取经的这个对象。整个社会，整个这个人间呢，就是你看不完的一本书了。你用心体会的话，就比你看呐、文学名著啊，可能还对你有帮助。摄影就是使我有机会真正的走入别人的生活。那以前呢，说实在，我拍了很多照片都出了摄影集，没有机会把照片背后的故事说出来。有一次呢，我在广东美术馆展览，那记者来访问我，哎，又是要谈一些摄影艺术的问题。我因为接受太多访问了，我有点烦了，我就讲了一句话，哎呀，我说我现在对谈摄影的艺术啊一点兴趣都没有。哎，这个记者姓钟，叫钟刚，他是南方都市报的一个很称职的记者，文化记者。他不会因为这样不高兴，他说，哎，那阮先生你最感兴趣的是什么？我说我最感兴趣是讲讲照片背后的故事。以前呢，我只是在大学上课的时候啊，由于呢要让学生知道怎么去接近陌生人，打开心门，取得别人的信任，我不要偷偷拍照，所以我就常常用我的照片呢来当例子，讲给他们，你这张照片是怎么拍的，在那个时候我是怎么认识他的，又产生了什么关系，然后我才按下快门。就是因为这样的经过啊，那些故事啊，学生都听得津津有味，可是只有学生几个人听呢、我想说，我一直觉得说我哪一天一定要把这些故事写出来，只是想法没有实现。没想到这个钟刚啊，这个年轻人啊，就回去啊采访啊，回去也写了篇文章，就发表了，介绍我那个展览，顺便呢跟他们的主管说，这个阮先生啊，他的照片背后的故事啊，他很想写出来，我们叫他在我们报社开专栏好了。结果呢，这个南方都市报的记者，总编辑就请我吃饭，就当下就定了啊。那就每个礼拜二跟礼拜四，一个礼拜写两篇喽。哇，我傻傻的就答应了，所以答应了才知道那个稿的压力有多大，一个礼拜要交两篇稿子啊，不能停啊，一上了就不能停了。现在我非常感谢他。任何人，如果你都没有压力，都没有限制，都没有框框，你永远没办法创作，因为限制就是你要突破的，压力就是要把它自己的潜能发挥出来的触媒。你没有压力，没有限制，没有框框，你反而无从下手，或是无从开始。所以呢，我现在很感谢，我在南方都市报写了两年专栏，不，从来没停了，写了四本书，人与土地就是第一本。那好，就是把台湾农业社会从1974到1986这13年间的所有我看过走过的那些不为人知的村落，我这个见到的人看到的事，然后都把它变成了文字了，就这本书了。我可能有点点自豪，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他会跟我的当代摄影大师一样，35年以后还会一直被出版。35年他还会被出版，因为他有决定性的一个功能，就是把台湾已经不复存在的真正的平凡老百姓的日常生活，用我亲眼目睹跟他打交道的方式，变成故事。不是变成创作，变成创作可能会被别的小说取代哦。可是那个实实在在有名有姓的发生的事情，有照片，那你想想看，它就是台湾的民间史册了嘛。所以呢，不要小看摄影，不要小看照片背后的故事，它可能产生的力量啊，随着时间久，我更撼动人。好，那人与土地呢？哇，也是一样，有好几个版本。哦，然后台北也有、在大陆啊，就是主要的一个叫新的最大的民间出版社铁乌鲁出版的，在台湾呢就是新联出版社。这是关于
台湾的融汇社会。那我在拍照的时候，事实上呢，台湾已经在变了。摄影呢，就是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是一个价值判断。你这样拍，就是五百年都没怎么变的融汇社会。融汇社会五百年变化不大，可是工商社会就是十年一变了。那可是你镜头只要转个十五度，这边呢已经有商业社会的行为，有西方的影响了，有未来的情况了。所以你到底是要拍现况呢，还是要拍过去？照片可以拍过去，我为什么要拍过去？我不是在乡愁患难，我不是在怀缅过去，我是寻找传统的价值。因为呢，这个世界变得太快了，什么都在变，可是一定要有东西不能变，那个变了就完蛋。什么不能变？人性不能变了。你不能说时代一直灰，人性跟着变了，那完了，人就不像人了。我就是要在传统的生活方式里头来拍出那些不应该变，永远我们要回过头来好好的去学习的价值。什么价值？中国的伦常嘛，我们中国有中国的文化，中国有中国的哲学，中国有中国的美学，中国人有中国人的性格啊。那好，你在上流社会拍不出来，你在特殊的精英分子拍不出来，你就在一般的老百姓身上看到永远不会变的日常。所以呢，我很高兴现在呢，随着时间呢，它越来越被发现它的好。那都市视觉部事实上啊，这是简体字版，那台北叫台北谣言。那为什么你的所有我的所有的书啊，简体字版跟繁体字版名字都一样，唯独这个台北谣言呢，跟简体字版名字不同？为什么呢？因为这本书啊，送审当初书是很严格的，光是送审就花很长的时间了。可能你现在不像台湾，你登记一下中央国家图书馆，一个礼拜最多两个礼拜就给你 ISBN 了。在大陆啊，没有，尤其是出台湾的书要送到北京，不管出版社在哪里，要送到北京，而且要送到国台办有关的那个单位来审查。哇，这本书啊，就是被审查了一年，内容我已经取消的一张，就是蒋中正的铜像前面做了一个在中正纪念堂施工的人嘛，那张已经没有用上去的嘛。然后另外一张也是第一张，待会我们会放到，就是有人在插 TAIPEI 台北的那个铜牌，那会不会飘起一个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啊？那一张很微妙的把那个国旗啊稍微处理的模糊一下，说通过了嘛，不要那么多，一看说哇，这怎么在大陆产品会抓狂的，都可以在我们出版物出版那个中华民国国旗是不行的。那好，我以为都可以了，结果呢，为什么审查会那么久？一个原因而已，还不是这个上级的，是出版社本身就自我的审查。因为大陆啊，所有的民间出版社都没有书号，要出版一本书就要跟那个公家的出版社买书号，那所以跟卖书号那个人本身就要审查你。好了，这本书啊，就是被卖书号的人就压在那边一年，整整一年都没有动。到最后啊，这些出版社、铁路的出版社就急了，说你们到底什么原因不能出？要不然我们要换别家出买书号嘛。他才说，台北这两个字很敏感，谣言更敏感，加在一块就不能出了。说你不早讲还不简单？台北谣言我改了一个叫都市视觉部就好了嘛，内容完全一样啊，所以只有这本是不同。这本书啊蛮有意思的，为什么？因为就是刚好看到台北最让人觉得莫可奈何的那一段时间。现在台北很好，现在的台北啊，几乎我全世界走了很多国家，我现在真的要说台北是全世界最适合人居住的生活机能最好的几个城市之一。有些国家古迹很多，有些国家那个比我们空气更好啊，水治理的更好啊，交通更好啊，
都有可能。可是呢，生活机能没有台北那么好。你看哪里有一条街三四个 Seven Eleven， 你要干嘛都可以，这不可能的事嘛。你任何时间想要干嘛，你只要是在方圆五十公尺之内，你的我不能说生老病死的问题都能解决了。不过哈、哦，几乎人生的必须你都可以在方圆50公尺，你都可以解决。就是就没有第二个城市像台北那样。有时候要开在别的城市，你要开车2个小时，你才可以买到一个面包啊。哪像在台北这样的？所以呢，可是我拍台北的时候，就是我生活在台北，工作在台北，可是我想逃离台北。为什么？那个时候台北空气非常糟糕哦，30多年前了，每天回去洗脸的时候，毛巾都变黑的哦，鼻孔更不用说了，过一个平交道，有时候要等上1个小时哦。我一点都不夸张啊，你们不晓得那个基隆河有多脏。根本不必竖排说水深禁止游泳，谁敢跳下去？一跳下去就被毒死了。因为基隆河两旁都是那个电路厂嘛，电路厂排的水最毒了。啊，你们大概不晓得，现在最漂亮的几个地方都是垃圾山呢。以前的台北真的就是这样子，而且台北市里头有工厂的，有酱油工厂的，你能想象吗？那个时候我拍台北，就是一拍一面拍，一面无奈，一面写文章，一面调侃。所以大部分文章都发表在陈玉珍先生创办的这个《人间》杂志。啊，那所以现在，所以有时候对现实的不满，不要马上反应，你马上反应，它改变不了。因为我在拍台北，我就有这种感觉。我本来要用批判的方式去拍台北，后来批判不下去了。我自己也是台北人呐、啊。搞了半天，你到底是什么立场？你要么就先批判自己，你不能说我先批判别人。所以后来呢，我拍台北了，就稍微带着啊，给我们这个城市一点时间吧。哦，哎，现在想起来也真的是不错了哈、哦。啊，这个是台湾版的台北谣言，今年出版的台北谣言。啊，郑煌行的乡愁，哦，这也是简体字版。那、这是野牛出版的郑煌行乡愁。所以现在放这些书，不是说强调说我的出版多少，而是说我有感觉，真正跟台湾有关的事情最感动大陆了。这一点呢，我觉得很多人都不知道。我觉得我们台湾最近呢有点怕大陆，自己把自己封起来，然后有点的逃避。事实上呢，有20-30年。我所碰过的所有大陆的朋友都说台湾好，这是很难的哦，这是表示台湾真好哦。因为他们受到文化大革命的那个摧残，他们的人性的很多最珍贵的东西被扭曲了，他们的传统被吹这个连根拔除都有，所以他在台湾看到真正的中国文化还被很好的保留，然后人跟人之间的对待都被他们感动。只要来过台湾自由行的回大陆的文化人，没有一个人不说台湾好。反观我们客观的想一下，我们看看台湾几个人在说大陆好，都说他们没有礼貌，都说他们没有什么样，没有怎么样。哎呀，我不得不说一句公道话，你就算是做朋友或是不认识的人，人家老说你好，你老说人家不好，这公平吗？啊，我为什么要讲这一点？我的所有书都是在台湾生活、台湾工作、台湾的内容、台湾拍的，可是我的销路最好的是在大陆，不是因为他们人多，因为我所记录了就是人人都有过的成长经验，同文同种，然后每个人都会从农村到城市，每个人都会有希望有失望，每个人都会有爱，每个人都会有期待，然后落空。哎，文学艺术几千年来就是在讲这些啊，这些故事你怎么讲的让人家
觉得你不是在自己讲自己，你是在替整个所有有共同生活经验的人把他们的心声给说出来。所以呢，我相信很多人没有看过我的文章，可是在大陆我的读者，我很高兴告诉大家，最年轻的有8岁，最年纪最大的有80岁，时间的年纪岁跨度那么大，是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对台湾好奇，而且我表现出来是用最简单的文字，就像现在我在讲故事一样，用最短的300字到500字，然后我的拍照，我不强调我的拍照，我拍照那么久，早就披上一个，我不想承认都不行，你就是摄影，你就是摄影，这个我不必强调了。所以我的照片本身就在说话，加上我的文字把照片背后的故事说出来，所以我知道这个书写方式，这种图文已经在大陆变成被模仿的。在台湾事实上有的是我开风气之先，在人间杂志我已经开始了，台北速写部就是那样，所以正方写的乡愁也一样的哈，跟失落的优雅，那失落的优雅呢，我有人呢甚至比他喜欢更甚于人与土地，因为人与土地是我的代表作。那为什么叫失落优雅呢？随着我们时代的进步，我们物质的这个越来越丰富，是不是我们的精神越来越空虚呢？因为台湾这么30年来过多的嫌弃，尤其最近20年一直换改朝换代，换了半天呢，两党激起的扁岛的这个主权裂痕。然后本来我在拍照的时候，哪有什么外省人、边省人有什么代沟？哪有原住民跟平地人有什么这个误会？哪有什么山地人跟势不两立？没有啊！可是现在还真的是都有。哇，这个是真的是，哎，当政客激起我们的民粹的时候，民粹的情节的时候，我们本身就开始。不要说我们在骂大陆啊，我们在骂蓝的，在骂绿的，绿在骂蓝的，然后挤在旁边，两边都骂，或者两边都骂他。哎，怎么会变成那样？任何政治立场，我们用投票表决嘛。可是不是，现在整个台湾都是在吵。好了，我个人本来觉得台湾是全球华人的精英，可以当领导者。因为台湾经验的确无论在经济，无论在文化，无论在政治，因为台湾实在很民主啊，大陆实在很不民主，都足以当成全球华人的领头羊。真的有一度30年前是这样子，现在呢，对不起，完全没有我们的份，我们空耗，我们耗掉了。所以这方面呢，不是我的事，因为我是写台湾的好，我不是要批评台湾，也许这是由别人来写，也许有社会这个革命情怀的，或是有这个社会意识的人呢，可能会写的会很好，或是有真正的学者来一针见血的指出毛病，可能会让大家反省一下。那我呢，有人就说我的照片怎么那么甜美，有不但这样，有人说我的照片怎么那么滥情，因为呢，这是我所长啊，我是一个感情很丰富的人啊，我本来就应该保持一个非常容易受到感动的心，我主要做的是有要非常准确的把那种感动，把人事物的关系，把时代，把社会的痕迹，把我们会稍不留意就会留不见的那种价值，可以用我的相机，用我的文字把它最好的一面捕捉下来，这个才是我要做的工作。所以我认为我做的还不错，我已经这样坚持下去。那至于呢，说我没有进步思想，我没有批判角度，我没有那个，哇，那拜托你们去做好了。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人擅长，这是我最擅长啊。我明明是一个烧很会烧中餐的人，你要说你西餐烧了，你怎么一点都不会烧西餐？对不起啊，你这个不能，你要批评。你中餐为什么烧的不好？我在烧中餐，你不能说你为什么不会烧西餐？我本来我是开中餐，我所以哦，所以可是，在台湾已经有点问题了。
都是用这种方式在责怪别人。那思路优雅就是提醒我们，台湾人曾经那么优雅，为什么随着时代的进步，我们优雅在流失？所以这个题目叫思路优雅。哎，你们一定很少看过我的文字啊，赶快，开始读吧，你们读了就会上瘾，就我有信心的。好，这是引流版的《失落的优雅》，然后好了，这个时候我要讲一本几乎都是文字的书，《想见、看见、听见》，这个是上海译文出版社。上海译文出版社本来只出世界文学名著的，都是出前几的，他们也要转型。他本来就是翻译的，专门翻译世界文学名著的，突然最近呢，想要转型出版中文的，嘿，第一个就找上我。我很开心，我很荣幸啊！那要出我的书的时候啊，我就想把我以前的开摄影展写的序啦，哈，或是发表过的散文啦，哈，把它集合在一块。当集合的时候，我就有一个想法，我的文章一定呢跟别人要不太一样，所以我连题目起的都不太一样。想见、看见、听见，哎，为什么有三个见啊？我就在这个序言这么写啊，想看听不一定能够见呐、啊。真正要见到，就那个见是什么意思呢？要打入你的心呐、啊。看只是浏览而过也是看呐、啊，随便想想也是想啊，胡思乱想也是想啊。听，这个左耳进右耳出也是进啊。想跟看跟听变成烙印一样的落在你心板上，永远就没有可能呢不见，就好像是在你的最深。深刻的地方刺了青了、啊、所以这篇文章呢，我自己也特别，这本书啊，我是觉得我尽量的不要被再贴摄影家的名字，因为我有个梦想，我以前是先写文章后来才拍照的，所以我希望呢这本书啊，就是大家用最严格的文字的角度去考量它，是不是一个写文字的、用文字的工作者，而不是一个影像工作者。好，这个我很高兴，这个有路出版也出版了，繁体字版哦。然后其他我还有很多的文字，比如说我曾经办过世界各地的，在国外发行的一本刊物叫《摄影家杂志》，所以我走过了世界很多国家，这是旅行杂志。好，我来说说台北，因为今天的主题啊，就是暗室的微光嘛，哦，然后照见台北嘛，哈、哦，我不讲几张台北的照片呢、啊，有点过不去哈、哦，好像离题了。摄影是这样子，你是看到漂亮呢，还是看到颜色呢，还是看到了？这个自己的内心的投影呢，不同人生观、不同价值观的人看的东西奇景就会不一样。好了，我为什么要拍这个？因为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台北空气很脏，每次经常看到了换店里头也都在他同招牌，那个时候很多桶的，我都擦来擦去。为什么要用桶？表示说我这个换店。这个是亮晶晶的，像黄金一样的展亮了哈、哦，然后就是气派啦。它不用别的材质哦，那铜我们知道，在脏空气下很容易脏哦，几乎每个礼拜都要擦、哦，要不然就铜锈了嘛。在那个时候，真的每个礼拜要擦一次，所以最常看到的就是老是在擦铜招牌。那天我开着车看到，哎呀，这个就是好照片。他不拍什么什么换店的铜招牌，他就拍 TAI， 他就在擦 TAIPEI， 这。不就是正是台北那个时候的情况的最真实的写照吗？好了，他拍的时候就要看到，哎，要等时机啦。摄影就是你看到什么就拍什么，那可能很有感动，拍出来也不感动。哇，一定要等国旗被风吹起来，那天也没有什么风，说等这个风等好久。可是你就是一定要等，如果这个国旗吹下来的话，那就这张照片，超实在，那个力量啊，除以二。所以快门机会很重要，好，所以这个像一张照片说故事可以说好几层呢，既可以说台北的空气，又可以说台北的政治情况，
哦，又可以暗示说台北的这个国民党的这个也是常常会怎么样啊，都反正都可以加上文字之后，它的意义就不同了。所以照片是一个直接的目击经验，可是常常被晒。被误用，就是好吧，被有人解读了，解读成另外一个有心人士就可能会解读成不同的东西，哦，所以要善用文字跟图片的关系。好了，像这张我在拍的时候啊，事实上我拍过很多次都没有拍好，老是觉得说，哎呀，这个那个时候都市跟人的关系，商业行为跟日常生活的关系，这是一个。一个叫万年大厦，现在还有在汉中街跟欧美街口，那正在改建，那个百货公司在改建。那本来改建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就弄成个围篱的，画一些广告看板。我觉得那个是个爵士乐团，下面人都匆匆忙忙经过。那我拍了好几次，都想要把那种感觉拍下来。拍什么呢？就是假商业的看板跟。生活人之间的人的物欲欲望啊，常常跟他会这个影像啊会被影响，好像这些影像就是要牵动人心的一个看不见的线索。可是我就怎么拍都拍不好，后来啊，因为后来我才知道，哦，原来我想拍的太多了，我把上面的所有的乐队的表情呢都拍下来，下面人的全身都拍下来。那天呢，为什么会这样拍？我没办法，我。身上只有一个镜头，我只能退到一个柱子里头，所以我就退不了了。哎，没想到就是退不了，才觉得啊，对啊，广告看板缺少了上半身，下面的行人缺少了下半身，好像彼此之间的关系就更密切了哦。所以，摄影要靠影像来帮你说话，这张就是这样。那这张照片也是，这也在台北拍，台北市立体育场现在呢也改建了哦。就是在现在的小巨蛋旁边呐，这是一个运动会前的那个，先也不算是表演，而且热操。那好了，我故意这样用望远镜头特写，把空间每个人的关系都挤在一块。这事实上是一个大直国中的学生在做体操，可是就是这么个动作，大家蹲下来把双手往后甩的时候啊，仿佛他们背都驮着一个看不见的包袱。所以这张照片就用来了，解释这些孩子身上都扛着我们大人都看不见的，而且他们呢，已经不太像一个人的动作了，像另外一个存在了。所以摄影也可以有这么一个，只是记录是它的最基本的功能，可是一定要跨过记录，让呢你的这个意见呢，能够。也反映出来，像这张照片呢，就是我拍北，但是让我拍其他的就不大会这样了，那这张就更是了啊。哇，那个时候正在盖中正纪念堂啊，中纪念很高，正在施工的时候，那个时候啊没有手机啊，要一切都要看 walkie talkie， 就是那个无线的对讲机啦 ，walkie talkie。那个刚发明的 walkie talkie 哦，是通信距离很短，没办法说几一公里外的，没办法，就几十公尺而已。那个中间剂量很高，地面上的人呢、啊，要指挥屋顶上工作的工人呢、啊，调度是指挥不到，他接不清楚，所以一定要有一个人做中继站，所以他就坐在蒋中正的胸上，有一个机架在那边，哦，然后。他告诉他在告示上面、哦、他随时要注意上跟下、哦、他是集中，他只是一个中继站而已。那哎，我觉得这个张照片就不只是在工作的照片了，张照片就象征了一个威权时代的结束啊！怎么有人敢坐在蒋中正的胸上啊？拍了之后他就有这个暗示啊，虽然那个时候还是戒严时期、哦、那所以我在登这张照片的时候很危险的哦，一不小心可能就会出错了。还好登了没事，所以哎呦，台湾的那个还是有在改善，所以是因为人，谁不想时代在变，所有事情都会变的，到最后还不是解严嘛、哦、那有一度呢，那还真的，你一不小心讲错话，拍错照片，你可能就惹上麻烦、这张发表的时候还好没有惹上麻烦，那我也觉得特别幸运啊，我是1950年出生的，当然呢，
兵长撤退台湾是1949年，我还没出生，所以我没有经过这个逃难。我们这一代最幸运。好了，我生下一个最戒严的时候哦。可是小孩子怎么知道戒不戒严呢？等我长大，长到了会知道，懂事七八岁了，也是戒严，可是大人都不讲。我们也没有活在恐怖阴影下，所以白色恐怖啊，可能有一些人呢觉得特别，没办法忍受。可是在我来说，好像不存在一样，因为在我们那个宜兰托儿镇，没有人在讲这件事情嘛。哦，我还真的不晓得那时候台湾有228。好啦，所以呢，当年的台湾的文化圈是很绝的，你只要不讲政治，你爱怎么权位都没人管你啊。所以存在主义咯，什么气场啊，实验气场啊，早就在台湾很流行了。你只要不碰政治就好。所以你看，等我要创作的时候啊，台湾经济已经好了，已经有机会给你了。那个时候呢，你说你不应该感谢这个所有的先人的付出吗？因为台湾这么小，事实上台湾把大陆35省的所有的精英分子都留在这个小岛上，没有被文化大革命给损害，这个就是保存了文化基因呢。好，我终于呢又开始了，有新的创作了。亚美尼亚，亚美尼亚是一个大家都不知道的国家。我在《想见、看见、听见》的那本书啊，有最长的一篇文章就是想念亚美尼亚。亚美尼亚是世界上第一个承认基督教为国家的国家，在西元301年。可是几个人知道啊？我非常清楚，我可能是所有东方人第一个那么深入亚美尼亚的人。我不骗你哦，我是在18年前在巴黎的大使馆得到签证，那个盖章的那个女的就问我一句话：你为什么要去我们的国家？我说因为你们的建筑跟音乐。哇，这个办事人员原来愁眉苦脸的哦，听到我这句话简直就是好像碰到知音一样，拿起章子在我的护照跟我太太的护照，咚咚，祝你一路顺风。他连问第二句话都不问了，这真正内行人问的话。因为我认为亚美尼亚的建筑是西方建筑最好的，我认为亚美尼亚的音乐是西方音乐最棒的，我文章都这么写的。这个你们不相信的话，可以去上网听听亚美尼亚的圣咏，比格里格圣歌还要纯粹。你们不相信他们建筑有多好，那么的纯粹，几何形状而已，没有任何的多余的装饰啊。终于呢，我很高兴。哎呀，我又要回亚美尼亚，事隔18年之后，今年的5月2号，我要率领我的一帮大陆学生。对不起啊，我最近2年来都在大陆开班，在台湾呢很少。哎，台湾政治太乱了，是啊，整天在选举学管理团一中讲亚美尼亚，对不对？哦，是真的、啊，我在大陆只要这样讲一下，就很多人就要去亚美尼亚。那5月2号，我即将要率领一对眼呢，去真正的去欣赏被这个地球上被忘掉、被遗漏、被低估的、被忽略的一个小国最棒的文化。所以这个时候我就特别开心。好，日本1985，这是我35年前的作品，可是对我来说是全新的创作啊，因为没发表过啊，没整理过啊。那我们都知道1985的日本呢、啊、是全世界最强的国家，这么说不是骗你们的哦。那个时候西方经济很惨哦，日本是那个把外国的公司买的差不多咯，那个人头。那我刚好30岁出头，在台湾1979年才可以开放观光，以前观光不能出国当旅游的，因为解严是更后面的哈、哎呦，我要快结束了，有人在跟我1分钟要结束啊，好，我再用我专业的哈，好了，所以呢，这个终于
你以前的真正的生活经验，经过时间的沉淀，事实上创作就是要像做酒一样，你现收采的葡萄，现吃是最新鲜的。可是你要酿酒的话，要发酵，一定要给它20年、30年最好。哎呀，我很高兴，我这个1982的日本呢，现在整理起来特别得心应手哦。好了，我的创作包括哈，你们都想象不到了，我连微博都出书，很少人有办法把微博出书了。我微博出了2本书，一个叫《一日一世界》，一个叫《一步一天地》。为什么呢？只要是好好过日子，一天也是可以一个世界。只要好好的旅行，把心门打开，你就在家，就在一个城市，你一步也可以一天地。这个时候，我开始用数码相机，用彩色照片了。我把我的家的生活，以前我的生活跟我的创作是两回事。我的生活是属于自己很隐私的一部分，我的创作是到另外一个找题材。现在我直接在我的生活当中变成创作的题材。我怀疑了什么呢？怀疑我的生活美学，我怀疑我的生命哲学。我希望我的每一则微博、每一张照片都是这样子的。所以我的微博在大陆是非常奇特的，就是那么的纯粹，那么不参与纷争辩论，完全是一个人很用心的体会出生活的有滋有味啊、哦，这是我自己的一些设计的空间呐啊、哦，那反映得出，那这是我的仓库哦，我认为呢，东西摆错了地方，家也会变成仓库；东西摆对地方，仓库也会变成最好的家啊、哦。这是仓库而已啊、哦，这也是仓库。我吃素，有一天我太太在厨房做菜，说：“哎呀，番茄好漂亮！”我冲过去，哇，果然漂亮。可是，之后就变成这道菜了。我吃素，所以我劝大家也吃素，因为要解决地球的问题，只有一个办法，吃素。我的太太的手，我的太太的脚。今天呢，我要以我太太的脚当结束。那天我被太太的脚感动了。他16岁时候我就认识他，我在海军当兵，他是高二同学，他的姐姐是写小说的，叫严琼琼。有一天他那个时候他正在跟管管谈恋爱，在高雄左营，我在高雄左营的海军这个当兵，常常碰到他们在谈恋爱，我就讲了一句笑话，哎呀，你给我介绍一个女朋友，不要老看到你们两个人这样子恩恩爱爱的，我在旁边多尴尬。严琼琼很天真，哎，可以啊，可以啊，你要怎么样的女朋友？我说长得漂亮的就好了。他讲了一下，他很当真哦。啊，我说认识的长得漂亮的只有我妹妹。我说好吧，就从妹妹好了介绍了。没想到是这么样，约会了就认识了。他16岁，我认识他。拍这张照片的时候，他61岁。那个时候那一天呢，他很累的在沙发睡觉。他，哎呀，阳光照进来，我说哇。什么时间把他的脚给忘了？他的脚还是16岁的脚啊，你有没有发现？这哪像61岁的脚啊？真的是，他的脸现在就是阿嬷，可是他的脚就是16岁啊。我很少拍他，刚才那张是手啊，胖胖啊，对不起啊，按到这里去了，啊，就这，哇，惨了惨了惨了。按错了就差那么多哈，我赶快回复那个就好了哈。这个是他的手，这个是他的脚。有人就问我，蓝一中，你要有在你的生命中，在你的创作上扮演什么角色？我只有一句话可以说：没有人要有就没有蓝一中。我相信呢。不只是说一个成功的男人背后要有一个女人，不是这样子。这个世界没有任何一个人可以独立变成他现在这个样子，没有一个人，不管他是伟人，一定有无数的生命当中的贵人，在不同的时间把他往这个方向推。当然，雅贤是我第一个生命当中第一个贵人。后来我会拍照的汉森杂志社的黄永松是。第二个让我接触这个创作的照片的摄影的，其他的还有黄春明的同乡啦，或是谁啦，或是好朋友高兴江啦，
可是最重要最重要的还是我的太太，因为没有她，我的当代摄影大师写不出来，她是外文专科的，我的所有英文资料都是需要靠她翻译的。我办了摄影家杂志要走过世界各地，没有她的英文跟华文的沟通能力，我也根本没办法有这个国际关系的，更何况本来我文章都自己写的，我是一手拿烟一手拿文字，下笔如挥，我不骗各位的，我很少几本书都是在同一个餐厅的同一张桌子写完没有看的就交稿的，可是当我戒了烟之后我写不出来，我就硬是不破戒，我知道我再去抽根烟我就可以很快交稿，可是我就忍下来，就用嘴巴讲我太太帮我打来完成，开始完成文章。起先呢，他很配合帮我打，打了两年之后啊，他开始跟我吵架，认为我讲的不够好，他就要修改，哇，我们两个吵起来。可是呢，也因为这样信任了一位作家，他现在文章写的不比我差，所以我后来的文章有一半的功劳还真的是靠他认识。那前面的当然基本的都是我自己独立的啊，所以我的产量很大，才会两年之间我在大陆已经出版了有10本书，已经签约了有5本书，正在要在出版，这个可能是全不能说全球华人的，不会差不多，这连我来出书密度最快的最快的，这个都要感谢我的太太。然后我再用了中文英语式的时间，很抱歉，谢谢。好，谢谢您的蓝老师啊，因为他讲的特别精彩，我就可以少你讲很多。所以刚刚从那个关渡过来哦，所以塞了一下车子，然后我等会会跟各位分享照片。那我想我今天带了一本笔记本哦，就是摄影家出版社。但是我才20出头，我就买了一本，然后做了很多笔记啊。发现当时的字迹跟现在非常不一样。文讯一直要收藏那个笔记啊，作家的文字，然后发现说，哎，我这本还写了很多，而且那时候写的，你那人对时间感是很可怕。我那时候写着我要迈入二十几岁那种生命大关口，我跟你讲，那时候哪叫做大关哦？已经来看，它简直就是生命的涟漪而已。所以我觉得，文字跟摄影对我们而言，它都是从写实跟记录开始。就像那个阮老师说的，一切都从记录。但是记录怎么样跨越到，你最后有艺术性、有美感、有美学，它是一场非常漫长的路程。所以一开始都是先从记录开始。那就作家的眼睛来说，就是观察开始啊。你如何把你每一天经验性的材料，那样日复一日。如此多的，你几乎，你如果每天要写成微博生活，你每天都可以写成一篇短篇小说，还不只是微博生活。但是难题就在于说，我们怎样把每天那样经验性的材料，每天都在发生的事情，转换成非常叙述性的结构，那是一个，而且还要逻辑性的情节叙述，那个难就难在那里哦。但是每天累积很多的画面，很多的经验，没有画面吗？哦，有，好，所以我等会再讲，我就希望有一个，确定它可以放掉，好。然后那个，我觉得，所以那个，刚看阮一中老师那个微博生活，刚好最近前几天还跟大陆的朋友讲，因为他正在采访摄影界，还跟我特别提到阮老师这样，他说那个意志力很惊人，也非常有秩序性的去把他自己历年来的生活那种展现哦，所以意志美学啊，其实是所有成为艺术家最难的一块动力。因为所有人都在谈才华啦，或者你每天的那个你的际遇，但是我们常常忽略了，其实意志的这个东西哦、啊、是最难的。就是说你怎么样像玫瑰花般从荆棘中开出那样灿烂的花朵，其实考验所有你最后能不能成为艺术大师的一个最关键的东西。但我会说有机遇的问题啊，也有人活得长，有人活得短，有人在舞台中就被看见，有人要生命死后才被看见。但是我觉得还有一个最关键的，能不能留回青蛇，它是一个意志美学的展现。
所以我觉得太多人问过我说写作跟生活里头这个怎么样去你把你的涓滴汇成一个大海般的壮阔，我觉得还是难在这个部分。那等会因为刚有一个人问我一个问题，所以我等会再来回答他关于每天创作跟日常生活。因为我从这个阮老师的微博生活刚刚有感触的看到，就是说那样被成为一本书的人并不多，就是你那样一日一事前一步一天地啊，那是因为是阮老师啊。如果别人，我们也想，哎，我们也都能出一个微博生活，好吗？不一定有机会，可是你每天做，总是会被看见哦。那另外一个就是，我想谈到那个关于摄影的力量。在我去年出了《情人最后的情人》那本书，有一个很关键的东西，是我再度重访我年轻时候去的城市越南。那我去那个越战博物馆的时候，我每次去，我都会觉得一张照片可以改变一场战争。就是那时候登在《Time》杂志的时候，还是《New York Times》，我有忘记。那张照片啊，就是一个北越的那个要即将要枪决一个人在路上，那张很惊恐的表情留下了那张决定性的瞬间哦，是改变了一场战争。还有一个是，美军深入丛林，越南丛林了，他们把所有的枪都顶在头上，人在水线下，他要保护他的枪，军人的生命就是枪，就跟摄影师保护他的摄影机一样，那种作家还好，作家在保护他的脑子，好，那个。那张照片美国觉得他们要打败仗了，因为他们已经打到丛林战就不是美军所擅长的，所以那张所有的军人把枪杆顶在头上而涉水而过保护枪支，那张照片太给美国太震撼。所以那时候其实越战就已经宣告要一场战争要决定了，所以一场战争这个所以照片的力量哦，这个决定性的瞬间，就布列松的美学啊，我们从以前就认为决定性的瞬间。那当然，后来到了美国，苏珊·宋塔提出的这个摄影论，到他快要过世之前，出了一本《旁观他人的苦痛》。这么时间这么漫长，从摄影论到他出版《旁观他人的苦痛》，其实他在解决一个摄影的美学问题，就是刚刚阮老师也有提到的这个超我的经验，就是。其实创作者都要有个超我的经验，那个超我的经验里头，比方说很多人问我写小说，可能写小说，我们今天谈文学跟摄影，所以我就把这个字兜起来。其实这个超我的经验是一个很特殊的，就是你又要有同理心，就刚刚阮老师讲的同理心，你又要有超我的经验。那在这个超我里头，也等于是说我们小说家常动员第三者人称去看待这个人事物。那超我的经验还有一个很好的运用，是我常觉得那个痛苦会把那个痛苦给推远，就是当你沉浸在那个痛苦里头，因为你用超我的第三者的经验去书写的时候，好像作者也跟着这个同理心的走了一遍，所以那个超我的经验是一个创作者非常必要的。那苏珊·宋塔在写这个旁观他人的苦痛的时候，就用了一个旁观，你旁观他人的苦痛的时候，就会提出一个摄影的道德性。那个摄影的道德性的时候，他在解决阿富汗的这个问题，也就是所有美国入侵阿富汗的这些。所以我其实我前去年哦，去那个美国爱荷华大学的时候，我正好在飞机上看到那个一部摄影大师的电影，就是文温德斯的摄影师的电影，看了真的是太那个，我想那个世界所有的名摄影师，刚莱茵老师有提到国际摄影大师这些人，我想后续者还是如此的多。那时候其实有人就有问这个摄影大师说，你当时在拍非洲这些难民，他拍了很多伊索比亚的难民，饥荒饥饿，然后秃鹰在吃这些孩子的那种，然后他用那个超镜头黑白那种像史诗般的这样子的时候，他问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很多人问他说，你那时候的心情是什么？他说其实他也很挣扎，可是他知道这些照片出去会救了这个国家，就果然后来那个伊索比亚的难民那个问题其实帮助了很多人进入非洲嘛。那你可以说他也拍了那些战乱啊，那些尸体就沿着火车这样子洒落的时候，你按了一下快门嘛，所以这个其实我们都有提过，那个苏珊·宋塔在问的这个问题，有旁观他人，可是他那有更高的一个东西，不只是影像的问题，而是说当人深入一个地狱，把地狱的讯息如耶伯般的报信回来的时候，其实我们做一个旁观者，不是因为我们人不人，那菩萨
低木那个慈悲那个垂帘垂木啊，其实他的重点不是在于你按不在，他的心是说我可以把这个讯息带出来。所以我觉得摄影家的伟大也在这里，就是说那个发生在历史的现场，那个历史的现场也是不可逆转，也就是阮老师说的那个不可逆转的部分，也就是我当代摄影家我们当日俊乃的部分。因为我们今天所有的摄影走到一个难度，就是我们都变成小清新了，小可惜，因为每天在上微博啊这种。那难就难在过去阮老师他们那个年代，他们为什么今天大陆会重视他们？因为农村，他们跟农村跟城市这个，他刚好接轨这个。可是我们整个台湾的那个城市化的那个路径，到今天已经变成大家都在po民宿有多好吃啊，然后多好玩。就说那个在填掉的经验跟记录一个生命现场的时期，因为时间要拉长，的那个力量不见了。你要像阮老师这样等于面国旗，那个东西也不见了。那个难是难在什么？就是这个东西，我要记录我的云林的六亲脉寮，我要守在那里很久很久。但其实那个回过来说，那也就是小说的填料功夫的消失。我觉得因为我们的报道文学也失落了嘛，所以变成这一块摄影也会跟着失落下来。我觉得那是同步，就过去那个报道文学非常在人间那个年代，还有中时副刊当时的报道文学，那样推波助澜之下，会把摄影跟填掉的功夫带上来。但是我觉得这一块，所谓写实小说的各个，这个观察的力量已经消失了，这是一个比较难的问题。那第二点就是，我想谈，因为刚刚这个书还有刚刚阮老师那个台北。其实这一本我觉得当时在设计上是非常创意的，也就是 它中间有摄影，然后下面会有很多的空白 的书页，哦，那你就可以写很多文字。但我当时买的时候觉得哇，太新奇了，哦，还有一个就是我自己在探讨摄影的过程里头，我自己的学习，我想第二个谈这个部分，就是我其实 最早我对，因为很多人问过我，我写小说其实是很有画面感的。那个画面感是如何来哦？跟我常我其实一开始啊，刚好跟阮老师相反，他先写，刚刚听了他说他喜欢小说，喜欢写作，喜欢绘画，最后才是摄影。我其实一开始是摄影，但是我本来不是专业摄影啊，因为我没有，我从来，那你做一个专业摄影师，跟小说家里看那个光景穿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哦。就是摄影师哦，看。用他当他用相机的时候，他观景窗视，他永远他在拍的时候，他其实已经有一个画面定格了，他大概知道那个构图结构会是什么。但是我拍照的时候不是这样子，因为我不是用摄影家的眼光去看观景窗的东西，所以有时候那个结构根本也没有什么结构特别去思考过。我看的好像比较是我这个画面能不能将来为我写作所用，也就是说，如果我失去我对这个东西失去记忆了。我将来能不能调度场景，调度这个照片为我作为我小说的备忘录？所以这个观点是不一样，因为我没有想要成为家摄影家的概念。但是在高中的时候，因为很巧的，刚好哥送了我一台 FM2 相机，哦，当时那个大家都启蒙机，这样就是那个机型非常漂亮，然后又半机械式，然后咔嚓咔嚓那种声音非常美，这样。所以因为有那本台相机，我就到处乱拍啊，拍我们家乡啊。拍妈妈，拍阿嬷啊，然后就拍东拍西拍了，然后就发现说，那帮助我记忆了很多事情，所以那个摄影的辅变成是一个辅助工具。但是我洗出照片的时候，我看那个照片的时候，我常常会看的是框外的东西，所以这跟摄影师看的不一样。因为摄影师在解决这个框内的东西的时候，他会去想这张照片也许没有拍好。可是我会把很多连续十几张的东西上看看，哎，失落了什么？为什么当时谁不在场？谁在场？谁的？我好像一个检察官哦，然后在检查那个照片的那个，然后哪一个点可不可以被书写？这样，我记得我曾经看，而且以前的照片都非常经典，小时候拍的照片，因为它是可能你生日啊，或者叔叔要去当兵啊，或什么，他会拍一个家族照，所以以前的都是永恒的照片。那现在都是秒杀人生了，就这张不要就 delete 掉这样。所以以前的经典照片到现在秒杀人生，所以为什么现在照片不能为小说家所用呢？就是因为我们的照片都不够经典了，而且我们因为都储存在云端，所以你的记忆里都是漂浮在云端里头。所以现在画面其实没有帮助文学家解决
就是你的记忆问题，反而你拍越多流失的越多，因为你以为你记得，其实你什么都不记得。那你为什么以前的照片可以帮助小说家？像我在看家族照，好多故事都会跑出来，因为你洗出来了，然后你洗出来之后你又常常在看看它，可是现在都是放在电脑，你不太容易记得它，它就飘，它就像那个月球爆炸后的那种胚胎碎片的那种漂浮在外太空，所以不太容易为文学家所用。所以如果我们今天谈摄影画面能不能帮助文学家去抽取记忆的片段，其实是没有的。尤其日复一日在脸书上 po 的时候，其实你是不记得的，因为那是一个机械性的动作。所以 我自己的写作经验是这样，我是从过去那种纸本的照片里取得故事的，反而不是在那个影像的那种快速的滑动中取得故事。所以反而现在资讯画面越多，但是你记得东西越少。那以前那些经典照片反而都记得。所以 我最早写一本书是家族昨日重现，是因为我看到一个家族照，家族照的时候我就关注的是框外的人，所以框外的人我就问我妈说为什么哥哥不在场，然后哥哥就是我妈妈就说哥哥在，因为他被大人遮住了。然后一下啊，真的他被布幕，所以其实他是在场，他被布幕那个喜葬嘛，被喜葬遮住了这样。然后说为什么爸爸不在场，他说啊，爸爸因为那一天去嘉义工作，去砍什么东西我忘记。所以我是问不在场，我是那小说家的眼光，就是他你会看人跟人之间的。那我在读这重读那阔别这么多年哦，特别因为跟阮老师对话，就把他找出来，就是。他阮老师在这本书里有提到很有意思 的标题，他说人是什么，然后所有的艺术形式里头都在咀嚼人类的一个生活跟行为的本身哦，所以我觉得那其实就是小说家的命题。那我等会再来回答，就是说如果写作跟日常里头你如何在影像里成为你的记忆的一部分。那我想因为时间问题，我就来看一下我的照片。那这些照片其实都是这个是张爱玲，你看张爱玲像鬼魂般的出现这样。其实是在我有一次的摄影展，然后我把所有的那个当代的各国的女性艺术家，所以我刚刚很羡慕阮老师，这个发生在很多男作家跟男艺术家身上，他们都会感谢太太啊，感谢什么什么。你作家你很少听到他们感谢什么先生，绝对不会用。这个我屡试不爽啊，因为我想要说像我是单身嘛，我根本不可能那个，那他们都会有另外一半去帮他们整理什么东西，我都好羡慕。像我在写一本书，像杜斯妥耶夫斯基也是，他因为太太帮他打字速记语言，而且还帮他挡债务，帮他挡一切的东西，所以我后来有写说真的是生命中的安娜。那女作家跟女艺术家很少很少很少有另外一半来成全她。那我最近去年去德国啊，去就是也是三月这个时候，刚好去年去德国看那个街拍女王摄影师的在线，我有跟在微博，他名字我刚刚一直，因为这个是突然想起来，那个街拍女王的故事是这样，她是很爱拍照，就是她就是每天都在记录，但是她并没有成名，因为她拍照只是她的热情，她的兴趣，所以她到了晚年的时候，她为了筹钱去世界旅行。他还把他所有的家当全部都卖掉，换得所有的钱去世界去旅行。那他卖掉的家当里头有个橱柜啊，全部都是他的底片，他不知道。就是他那个橱柜在街上卖掉的时候，你知道美国有很多 flea market 嘛，他卖掉这样。那个橱柜里面是有两个大抽屉都是他的底片，买到这个橱柜的人一打开都是底片，就拿去冲洗，就经典，每一张都是经典之作，就是这样。现在这样成名了，你们可以上网去打那个街拍女王，我名字一直是突然想不起来。那我的意思是说，很多时候那无中生有 的一个力量哦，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发生，但是重点是你前面的一直持续在做。那这个张爱玲这个东西是我就是把那个同年代的世界各国的优秀的女性才女，都是女人啊，把它全部输出放大，但是真得过出版社的同意了。比方说张爱玲的皇冠出版社就同意这样。那跟我家族的女性做对话，那我就发现同时代的女性时间轴线哦，在我的家族里竟然是没有是失学的，
你知道那个，然后你看西蒙波娃，对不对？都已经是世界女性了，然后到了我的祖母，他们竟然是失血，就是同样年代的时间轴线，中西的对话里头，你会发现那个非常失落的一块。然后我有放 Virginia Woolf 的，他那个1890几年的，那时候台那中国还在缠脚缠小脚，人家那个 Virginia Woolf 已经写到那个多少的那种实验小说作品了，所以大概这个概念是这样子。所以你会发现说，在摄影的装置里头，还是用小说的眼光去看待这些影像，所以我从来没有真正用摄影家的眼光去处理照片，我是用小说家的眼光去处理照片，所以那个跟专业摄影师是完全不一样，是一个回到人的故事跟人文的概念哦。这是本人，看这个吗？好，那个照片因为没有顺序，所以就各位就随便看。那这个是在那个俄罗斯哦，就是我去采访，不是采访，我去拍那个杜斯托耶夫斯基跟托尔斯泰啊，普希金的故乡的时候，这在托尔斯泰的故居，我那时候拍的时候就觉得那些树都很像人的脚，然后就在雪地里荒芜，就人生是个荒原，那如何走过这个困境啊？其实是生命的一个，即使你成为枯枝的，还是等待来年等待来春的喜悦。那我在这本书里，所以我通常摄影就用了很多字啊，比方说在爱是微光里啊，就用了很多的文字去捕捉摄影的概念。那这是在纽约的，所以我就用欲望橱窗来代替纽约。那这是阿嬷的床嘛，就是那种布帘啊，午后的阴影哦，照在那个老家的宅院里头。然后因为我常旅行，所以有一阵子都拍离乡，离乡的一个，然后所以会写很多字，可是我写了我的纸都不知道跑去哪里，我很容易丢东丢西的人啊，所以就所写说为了让灵魂前进，一切都必须退让，割肉喂母，就是我觉得作家很像在割自己的割字，好割字，然后时间就反复小说，然后因为常旅行，所以我有时候会拍旅馆。其实有一阵子，我曾经想用旅馆这个概念做一个展览，就是说，因为旅馆有各种物件，然后卫生纸啊，对，然后一个旅人所需要的东西，要枕头啊，然后不同的空间里头，然后这个是，然后所以我很多文字，那文字基本上，它跟照片不是补叙照片，它是独立的，就是照片。就是文字对我而言不是图说，但很多人都用图说的概念，我刚好相反，就是它是独立，它没有图片，文字还是依然可以自己成为一篇短文这样。好，那这个也是通往机场的路上啊，就是吃辣椒，香港吃辣椒机场。那我以前很喜欢拍那种暗暗的东西，就是不准确。我刚好跟摄影师相反，我喜欢拍不准确的东西，因为我的为什么你知道？因为我的相机很烂，就相机很烂就要用。我后来那根腿掉了，所以也没有专业相，我就用那种很便宜的阳春的相机。所以你是用很阳春的相机，你就只能拍氛围，因为你拍不出准确，拍不出那种非常准确光影那种，所以你就去解决你相机的问题，因为每一台相机拍出来的感觉不一样。所以我后来就用不准确的东西，因为反正我是作家嘛，没有人会要求很精准。那我们就是要，可是我自己有达到我想要的那种氛围感。然后，但主要是很多人问过我原因，我说因为我有没有好相机，因为有好相机，那就其实它跟器材有很大的关系。那还有跟拍照习惯，我刚刚就像导演老师说的那种，就是我很不喜欢用相机去对着人的人，就是跟个性有关的，所以我做不了摄影师。虽然我大学的时候，我的摄影还是我们班上最好，后来我就改去拍短片。其实启蒙我对影像的是因为我那时候非常喜欢看一些新浪潮电影啊，还有一些像美国很多的像 Emogan 或者那些摄影大师我都很喜欢。可是最初的就是台湾的新浪潮电影，像杨德昌啊，像李平彬，像侯孝贤他们这些人的摄影概念哦，非常的启蒙了我。所以其实我写这本书的时候，我刚好在侯孝贤的工作室待了一年半，哦，那时候刚毕业，然后就去那边混了一下，所以那个我对摄影的感觉，所以我拍了蛮多侯导的。那时候他有跟我说，你要把我拍年轻一点，然后所以那个摄影哦是一个所以我是乱拍啦，就是人家说街拍女王，我就乱拍女王这样。好，那就是我自己，我想因为我常没有人帮我拍照，所以我就拍自己的影子。那这也是
我妈妈是因为是做有做衣服，所以我有一阵子很喜欢拍布的肌理，关于布在阴影下的肌，所以你会发现摄影跟记录生活是很有关联的。像我最近就在想，在拍，因为我妈妈在住院，然后我就拍病房，就发现她的手啊，那种被针孔打那种，有时候在想说，你按一下快门了，果然按不下去的，所以有时候会跟你的心境有点有关联啊。它是淡水，因为我念淡江，就其实我还拍了蛮多淡水的，可是没有办法回到阮老师那么古老的年代。我觉得摄影哦，它有一个很，它那个是已经历史定位了，就像画家一样，李梅树、杨三郎这些人，或者像作家一样，它已经跟好坏没有，它就是历史一个强悍，那个就是回不来的，那个是他们时代赋予给他们的馈赠。哦，他们永远都有那样，只要提到历史，只要提到美术史，只要提到摄影史，他们都是不可或缺、非常重量级的一个人物了。那这没有办法，这个就是时代赋予的。那我们因为我们的当代啊，所以其实都不用去烦恼，因为每个当代他所面临的课题都不一样。好，那这是淡水的样子。好，那这个是我乡下种稻米的时候。啊，在巴黎，哈，那个海明威住过的地方，就是特别从那个眺望。海明威写过巴黎的流动响宴嘛，那他56岁才写他26岁的年轻的生活，所以就像阮老师说，他并不是当时候要发酵的。你知道，海明威写那个流动的巴黎响宴是他56岁才写，他回忆他年轻时候在巴黎的流动响宴哦。所以有时候我们都很急着把我们的当代吐出来，可是很多时候它需要时间的淬炼，它需要一个时间的点再回头去看过去。那摄影其实就补充了我们去回顾的一个，所以我背那个现在背的那个另外一台相机，可是我觉得不太好用，就是那个不是讲相机，那个是富士的那个100那个。好，那这个是在纽约的门，我也真的也喜欢拍门，然后拍那个老妇人。然后拍在纽约嘛，我觉得很像《红楼梦》这样，就是那个美人的背面是骷髅这样子，骷髅级美人哦。有一天我们都要变骷髅这样。好，然后有时候有一阵子拍那个，因为我住那个的巴黎还有乡下的经验里头，很多蝴蝶啊，为什么自己会落在那里死在那里的窗台，后来就把它做成标本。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作品都像一个美丽的标本。他静静的已经成为他自己存在的样貌。那这是这终于有人帮我拍。我在写作的时候，有一天清晨，那时候跟一个朋友，他就帮我拍。我早上醒来，我们根本没那晚没睡了。对，我最喜欢的照片就是这样，就非常不准确。其实这个就是失焦，可是我就觉得很美，这样失焦的照片。那这也是。这个是在我一个乡下的一个照片，我自己躺着，然后跑去按快门，床乡下的，然后拍街上的街景啊，然后拍朋友的生活细节，然后拍旅途的路，然后有些，比方说对世界说了许多话，就作家这样说了许多话，然后两只都烧哑。那我说我在暗房里写着王者的肖像哦。是因为我们过去有暗房时代，我知道阮老师现在也在大陆，他现在在大陆就很红一样，都是听大陆朋友讲，他们那个暗房洗照片，其实我觉得我年轻时候最美好的时光。所以我在小说《李艳歌行》有提到那个，我们还那个为了在等那个暗房的漫长时间，还把那个灯泡贴上那个红不敢光的红，然后那边打牌。好，那为什么说在暗房洗着王者的肖像？因为我自己洗过父亲死亡的照，那个要。就是照片，那我记得那时候洗的时候还把那个泪这样滴到那个嫌疑衣。我父亲后来那个告别式，他脸上就一滴圈圈这样子，啊，洗的王者的照。后来我洗的有一个纽约自杀的一个非常好的朋友写在那个写给你的日记，然后所以这个有这样的经验，那我觉得他们都在我手里复活。哦，那这个那旁边那个也是我。就是以前很喜欢带脚架出门，因为没有人帮我记录这样。它其实是旅馆的棉被，我把它拿出来，太冷了。看起来很像带了一个，很像波西米亚，其实那是棉被。那我很喜欢这张照片。后来有一次去大理参加国际摄影展，因为我认识一些摄影师朋友，他们就力邀我去。其实我根本不是什么摄影师，
那但结果这张就被大陆人收藏了，他们觉得很有人文氛围，就喜欢作家那个人文的样子。那这张也有一些台湾的有些读者朋友特别喜欢，也有人特别收藏。那是我纽约的画室，所以我写了一些字，然后就写人生这样的，有时候觉得人的爱太大了，然后文字跟摄影反而弱了起来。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说每个作者都有他的特性，比方说阮老师说他就是会做中餐啊，你偏偏要做叫我做西餐，那确实每个作者都有特性，你其实人生只要把你的特性发挥出来，而不要去强求你看不见的另外一个山头。我会发现我们很容易被评论者所牵制的走，是因为我觉得我们太在意外在的眼光，包括写作者也是。哦，你今年没有入围十大开卷，难道你就要去把十大开卷都拿出来？不必要，因为想想过去整个历史以来都是寂寞者多啊，那是因为寂寞者才写下经典。我上礼拜的跟各位分享，因为有个朋友问，有个读者问我说，那没有办法出版怎么办呢？那我说，那你就去看看吴承恩啊、曹雪芹这些人，你就不会有那样的。那可是现在多少人读《红楼梦》？你时间轴线算下来，他们才是真正的大赢家啊。那个可是用他们的生命，整个生命的苦痛换取来的那样的壮阔的《红楼梦》，几十当今都没有办法超越啊。可是当时《红楼梦》留下来还没办法印刷，是大家用抄的，一步一步这样抄下来，用手抄把它流传至今。那吴承恩因为科举那么多次，后来只好返乡什么写《西游记》啊，所以这个无所谓的。但重点是你的热情里头，你所燃烧的这些财心所添加下去的，是不是你想添加的？还是你用了很多不是你本质里的东西，然后你硬要把一些化合物，那烧下去都有毒啊！你燃烧的热情，可是你生命吸的却是有毒，反而反扑了你自己哦。所以我觉得这个，看自己的质数。那像我自己也是，我自己的质数里头就是感性的比较多，所以我没有办法写那种精英式的书写，或者论述型的书写。我自己知道。当然也不是不可能，你就把所有的书拿来这样子再引用，也可以一直这样。很多人一直在夸胡，有没有？就谁说的大堆。那我觉得我自己不是。那在植树，在生命的在创作的植树里头，你自己是，就是很多人写作一拿起纸笔哦，他是没有想象你自己是什么植树，就顺写下来的。那样的也会有个缺点，就是说你其实久了，你没办法知道你自己擅长什么样的文类。那拍照现在也是，大家随手手机就拿起来就乱拍嘛，你没办法累积一个风格跟特性的时候，没办法走太长久的路，你会变得很杂絮。那其实写作跟摄影，它其实都需要累积你自己的样貌，跟你自己找出你自己的特性来。所以我就是觉得我自己是一个爱很大的人哦，那所以我就并没有去要求我自己太多，非得要非常自信的论述或者这种人格的特质。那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一个你擅长之处哦。这个是在大陆的那个桂林啊，你知道他们大陆刚开放的时候，我就后来我下一个就是那种蓝领哦，蓝领阶级下那种工人女工下班的夜哀愁。然后我记得台湾现在很少看到这种涵洞，对不对？我那天看一个出家师父，好佩服他，他把这涵洞做成他的家，哎，他就买了两个涵洞，很大，然后就里面还可以隔间盖成这样子，还蛮舒服，还有厕所，他说这样很便宜，因为只要买个涵洞，他就我弟，然后就两个涵洞，我去参观，我就叹为观止，我觉得哇，好有创意，还有那可是我觉得我小时候会躲在涵洞里躲雨。所以他后来给了我写小说的一个，所以有时候是画面给我小说的想法。我看了这张，那我就想起我小时候，我们跟同学放学，如果下大雨就会躲去涵洞，因为当时工程很多嘛，那路边的很多这种会堆叠的很多。我觉得现在很少看到这个，我常常想起，我只要看到这个，想起我小时候躲在那个里面，很像做那个摇摇乐这样子，它不会滚动。那这样我这样说有不精准的照片，就是我喜欢的。那个事实上是因为要解决相机的问题，那时候我说这个所有的树叶都微笑，那我觉得它有一种清图效果了，不准确清图效果。那这是去大陆那个刚好遇到羊，那这是还有我哥哥，我们乡下那防风林，他骑摩托脚踏车过去，落叶，然后乡下那个干旱的时节，然后那些
皲裂的土地。其实我最想记录的，跟如果说写小说也是，其实我非常想要写那个台湾，我自己离我家乡很近的那个六轻。就是我昨天不小心看到，其实一直想看，可是太慢看。昨天因为311日本的311哦，结果他播了一个大数据，但是他有一个画面非常勾动我，是日本海啸来的时候，一个年妈妈哈，她躲在屋顶里，她 send 了一张照片跟一个字句哦，写 Peter， 不是她不是上推，她是寄给她伦敦的儿子，告诉他说，儿子我现在在屋顶上等待救援。那他儿子在伦敦的儿子把这消息send 到 Twitter， 结果那个推特啊，竟然被日本的消防局截到去救援，就这群在屋顶的全部都受救了。他们就在探讨这个，因为我们现在手机会随处移动嘛，所以他会看到那个人在哪里。那有意思的是，这么1亿8000多则当时发出来的讯息，读读他的，那也是机遇，他儿子截到了，他儿子收单一定收得到，因为是某间间就去。但是问题没，日本的消防局去救援收得到这张推特，后来日本就研究出重大讯息的时候有一个处理器可以截这些讯息。那我要说是说这个图片的力量跟几句话的力量的那个在当代被使用的可被救援的。那我自己在想的环境的议题，环境的议题事实上是很需要长期去记录，才能够看出那个框外的故事。不然你这样在看，那你可以说那是哪一年的荒旱呢？好，你作为一个抽象性的一个照片的时候，因为你不是记录写实嘛，这个是一个当抽象性的照片，它需要靠小说家去把它补足的框外的一个叙事故事出来。那我也真的很喜欢拍猫，那是我巴黎然后移动的照片，然后文字。那这是我去年去柏林的时候拍的两个文学家，那个是得的好，已经是很有钱的那个，可能英国布克奖的一个得主。那这个是白俄罗斯一个帅哥作家，他们两个刚好在一看那边一个在抽烟，后来这张照片上了柏林时报。就是他们引用我拍的，因为刚好这个男作家白俄罗斯这个作家在德国出了一本书，所以你看照片有时候就很好用。我当时只是就跟他们一起去散步，我就拍下这张，结果他没想到他出了书，他把这张照片给了柏林时报。然后柏林时报问我可不可以授权，可以。结果他写了一篇德文的文章，叙述我们这个过程。然后我就觉得，他们比我们更重视文学的那个珍贵性哦。好，那这个是在也是在后来有忠实有登这一张，就是在柏林。其实我很喜欢拍那种叫什么摄影师在拍别人，我们也在拍他们一样，他们在拍一场婚纱。然后这是柏林车站，这个就没什么，是植物园啊。那这个我高中的时候的第一台相机，后来我掉了两台，一台在火车上去看盐水风炮跳在火车上，一台是被小偷偷。那我很喜欢拍反派，对，觉哈斯的照片啊。然后这是去日本的雕塑家山口勇的故居，所以做了一些标本，所以那我的书房啊，我的家，就是这个就像那个阮老师的我的微博生活，还有然后我比方说人家读者送我的花，然后哭掉，然后我有一阵子就是很年轻时候拍的照片，就是刚毕业不久，不是我在。还没写作，那时候都还没写作。其实我那时候还在想，我到底要走影像呢，还是要写作？所以其实有过一度挣扎，可是很快20几岁就放弃影像，因为我这个人很懒，像阮老师这样中懒的中进，会到处去记录啊、拍照。我说的很懒，是说我可能会在一个房间里，在小镇里闲晃很久，但我没有那个冲劲，背着很多的器材出去，所以我天生就不能做这件事。那当时因为对影像很喜欢，所以我后来觉得那就让影像帮我留下记忆就好，没有想说要变成什么。那这在台湾的金山，这也是金山，它刚好有那个野台，有人在玩那个牌，这个大家都知道吗？不过年轻人可能不知道，朵中华，
母亲朵中华，刚好他去嘎一个戏呀、啊，所以我就拍了他这样子。那就这本，那这是托尔斯泰的书房，就有一个很有，其实有阵子拍了很多作家的书房。那他窗外看出去，然后拍一些身体，关于女性的身体。这个系列，因为其实我底片很多，我都没有时间去整理，因为我非常懒得整理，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要把我的黄金期去写作。我就把照片什么都堆在我的一面墙，也不太管它，然后就无所谓。那我很喜欢拍女性的东西，那这是一个女诗人，女诗人的故居，还有很多的物件。那比方说像这个就会为我写作所用，我会观察，因为当时要急着离开那个书房，因为后面人会催你，所以我就刚像这就是写作可以为你所用的意思，就是说 你之后如果要补说要写这个诗人，你怎么想象他穿的大衣，你想象他用的背包，你想象他的旅行的箱子，捷克哦，那我有时候会去养老，我很喜欢记录老人，然后就老人的生活。然后我把我小时候那个照片跟当时的现场叠在一起，阿里山那时候在阿里山，然后乡下的狗啊，啊在孩子那个在戏子的，然后阿妈的化妆台，那这是我现在住的巴黎的房子的书房，然后举阿斯，然后写作的，然后这是侯导，大家看到侯小姐那时候还年轻耶，但我们。那时候在是我们搞一点是挺近，然后就是也是一个这谁啊？太小不行，吴兴国。那我用一些合成照片做的，然后把荒野的狗，那刚好遇到一个流浪艺人，这个是影星高阶，他是我婶婶，你看乡下看起来多颓败啊，但现在也差不多是这样子哦。所以台湾其实南部还有很多小乡镇哦，从来时间像停格般的留住。那我有时候会记录海边，就是因为我你看，因为我现在写海的题材，所以这些照片就形成我一个在细节的部分的挪用。大概是这样子，也是要看一下哦，因为没有什么顺序。那是在大陆的桂林，这也是啊，你就看到比较像水墨。这在俄罗斯的俄国，他们很重视战士亡魂，很多人结婚还特地去战士亡魂的地方拍照。那这是一个护国，很像托尔斯泰的小说护国。啊，那是在广岛的纪念碑前面，我觉得那些很隐喻的符号啊，虽然是十字路口，其实是盲人导盲杖，可是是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一种人类在徘徊，虽然没有人，可是却充满着符号性的东西。盲导，然后去的时候刚好去广岛的星巴克，就是广岛的星巴克，我就发现说全世界最哀伤的星巴克，它还在广岛。为什么呢？因为这就是小说家注意的细节跟人家不一样哦。怎么说呢？这个我们的星巴克的 coffee shop 上面，通常在柜台都像我们台湾是什么，大家有没有注意到？通常都会为原住民募款，就是说原住民求学的募款，就把它卖那个什么他们的笔记本啊，或者那在广岛就很特别，它是它柜台的一个透明箱子哦。是你折纸鹤丢进去，就是因为广岛的原爆之后啊，折纸鹤去祈福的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动作，但是没想到在今天它还维持着，所以我那时候看它的那个，我们通常都是小费的零钱，但是它不是，它是折纸鹤，小小一只一只的丢在那个星巴克的柜台的透明玻璃的小箱子里。那个细节让我想起川端康成的小说，川端康成的小说有一个写到他的女孩子原爆的受难者，每天都在病房里跟那个疾病征战，但是他每天都要吃药包，最后那个药包的纸，小时候的药包是有纸的折的，但现在都是机器这样一套，小时候的药包是折的那个，那他吃完的那个药之后，他会把那个药包的纸折成纸鹤，那个小说是这样叙述的。那其实他不言而明的说的什么，那就是一个宽容的心哦。一个受难者，他吃完这个药，他会把那个纸折成纸鹤的去祈福他人。那我觉得小说最厉害的东西就是在这种
不是说不是教条式的说我们要和平啊，我们要不是，那小说就没有力量。恰恰相反的，它所有的细节里头的描述，都是借用动作来表达哦。所以我在那个星巴克的时候，看到那个折纸鹤，竟然联想到就是小，我觉得搞不好那个他们的店长有看川端康成的小说，所以充满了力量这样子。那这是也是在广岛，就是一个女孩子穿那个和服啊，但是她后面绑着，她可能去市场玩那个捞鱼，所以那和服旁边就有那个鱼啊，金鱼跟在那个塑胶袋里头。那我觉得还跟着广岛这座城市有一种很呼唤的情节。当然，我觉得这个就是小说了。如果这张照片其实对我也是小说。那这是在金阁寺哦，就是最有名的金阁寺的倒影。那下雨的窗外，那种无言的眼泪，是广岛突然下了一场雨的京都。京都的池子，那我很喜欢这棵树。很有力量的欲望的指数。那我喜欢拍旅馆的床单，尤其被睡完之后，那种离人离去了，可是那个棉被还残留着各种各样。那是京都啊，也是暗示微光的这张书的封面哦。我在这张几张照片做结束，讲我想可以留个十分钟，大家可以也许有问题可以问阮老师。那个当时住在我隔壁的朋友。于金也不在了。那时候是说我是跟我的日文译者短歌行的译者同去日本，因为我那个时候去早稻田大学演讲，然后他就跟他约在日本同行，因为我跟他说我想去广岛京都，然后就一路陪同。那时他就住在隔壁，我们眺望出去的京都，但是隔壁，所以我想起这张照片的时候，也都不是想起这个人，我想起的人是他。所以我要回答的就是小说家照片提供给小说家的往往是框外的世界，可是框外的世界要由框内来带动、来引发、来诱因它。所以我想起这张照片，是想起隔壁的不存在的房间里头那样的人的感情，是否可以借由小说再继续捕捉下来？那看出去的京都窗，然后这是在南京的南京，这张照片是南京大屠杀纪念馆，所以你会发现我刚刚讲广岛讲这个有点扯了，因为它是两个极端的对立体。在南京大屠杀纪念馆是应该是2007年落成的你如果去了，你会觉得太可怕了，你会无法忍受日本人。我以后有时候去的时候，他因为他学日文，他说我怀疑我对这个语文的热爱。因为他觉得没办法，因为那个太可，因为它里面有个展览，真的很可怕。你知道摄影的厉害，在这个时候就被呈现出来。如果说阮老师那个时代的意义就是这种，当时有多少战争记者啊，或者这种战时的记者，把那些影像留下来哦。而这家博物馆它所动员的影像的力量哦，你无法逃脱。为什么呢？它每一张战争的残酷照片都用大图输出。他输出到你，你知道我有个时间点，我跑去厕所嘛，因为我想去上厕所。如果出来，因为一时的，我有那种恐惧感，就好像我突然到了一个战乱的现场，因为那种心神被那整张大图输出啊。因为中国那个南京，你在南京就找不到假吃日本料理店的地方，他们就是因为也没有真正的南京人嘛，因为那时候屠城啊。所以那个大图输出的那个，那我因为我才去完广岛，所以我来到南京的时候，那个心绪哦，所以其实这个是这种东西，其实就是小说家小说要飞翔起来的东西。所以我们千万不要流失掉你无意识的、潜意识的这种东西，因为你看那样的衔接哈，如果你用一个双层的概念来带的话，你会不知道。你想你怎么写？可是那个大图输出里头哦，我们当然非常感谢这些摄影记者哦，而且他还中间还穿插了纪录片，就是幸存者。其实我们的每个人都是幸存者哦，这个时代的幸存者。他们在说那个他们当时到躲过南京的这些，可是我走到第几楼的时候，我突然吓到了，就说也可以这样展现，就是所以艺术有很多的多元形式，就是这样，就是那样写实的。
那样的记录的，那样让你无法逃脱的新闻感的画面，如此历历刻痕的告诉你人类历史的这种枉然性哦，这种。可是另外一个头到了顶端的时候，是有一个展览是完全是空白的，什么东西也没有，就只有声音。然后跟那个，然后我在那边进了，因为都没有人进去看，因为大陆你知道的展览场很吵，因为他们都不是让你听，像广岛和平纪念馆很安静，因为都是人，每个人都戴耳机，所以你都听着他们怎么样诉说啊。每一张照片经过的时候，你的耳机会告诉你这张在讲什么的，所以整个旅途像一个，每个人都是吊唁者，非常的静默的，如这样的经过广岛的和平纪念馆的每一张摄影照片，或者是幸存者的时钟表遗留的产物，可是到南京。这个不一样的展示，完全是相反的展示，所以图片会说故事，其实它是看你怎么样去表现的。因为他都没有戴耳机，所以每个人都拿着麦克，每个人都每个导游都是用讲的，所以这一团才讲完就下一团的，所以你那两个团的讲话的都是会互感染的，可是讲出来的都是哀伤的残害啊、暴行啊，所以听的时候就快喘不过气来。后来就到了另外一楼的时候，他那个空间没有人转进去。后来发现说那个很安静的是什么？它就是只有一个声音是水滴的声音，噔噔噔噔噔这样子。后来我才理解，然后就会有个名字出来，就是13秒死的一个人这样。他用南京屠城的时候，如果是半年内多少人换算死亡的人数这样子，多少人这样，所以13秒一个人命，13秒一个人命。那这个概念跟犹太纪念馆，我觉得应该是从那边概念一样来的啊。所以我刚刚有说了。照片的力量就是这样子，反正是作家冬眠哦，他的背影，有时候会拍到不小心拍照。好，那因为时间快，我就快速看哦。这个也是去北京，好，在北京城里头，然后我读的书，然后拍到我妈。那这个艾世维刚跟我阅读的书有关，因为后面有十几篇文章都是我读的。我不喜欢书评啦，所以我就把书评那些东西都去掉，就是截取我读的那些书的精华这样。啊，这是矛盾的故居，啊，那棵大树，然后北京的羊，啊，北京的捷运，然后我以前有养猫，他就把我的文，他很喜欢收藏我的纸条，他被他的脚压住，这样我觉得很可爱，一个喜欢文字的猫。那因为很多觉哈斯的照片，我很喜欢觉哈斯。你看以前，然后这是卡夫卡的墓碑，所以我走了很多作家的现场，刚好跟阮老师的那个历史的现场可以对话，就作家的死亡的现场的吊唁，然后咖啡馆，这是布拉格。这是挪威的那个奥斯陆，我去走访孟克，画家孟克的故居。然后这也是灾难后的所有的死亡的树木在海滩里。那就是那一次做的展览大概是这样子。所以你看背后是我的亲戚，我的姨辈们，然后阿姨啦、婶婶啦、阿嬷啊，他们跟张爱玲这些才女的对话。你看，把林徽因那电，我们作家是电锅煮字啊，不是煮米。好，那大概就是，你可以看，那有一次在，有的是重复，在弗列达卡洛，那我阿公，有的照片重复，这诗人周梦蝶。好，那我们时间就在这边结束。那有问题可以在我们。各位舞台都沉迷在两位老师的叙述跟影像世界之中，这是一个时间永远是不够的，可是我们就是两个小时了。那魏老师，我们是还有一点点时间，是不是开放两个问题请教两位老师？你们两位要先举手发问。你这边有个特别礼物哦，这一次台北文学季制作了3款的所谓的小诗纸胶带哦，就用罗青啦、季璇的诗做的纸胶带，在外面大概是没有在贩售，所以提问的朋友可以提到，得到我们这个独特的纸胶带赠品，请举手。这位同学先。我想请问阮老师，就是拍摄的主题
是在去拍摄的现场前就已经定好，还是拍摄之后再决定的？因为像是在大直高中的那一张，或是去亚马尼亚，我很好奇老师你说跟陌生人之间的互动，还有怎么透过摄影可以达到这样的关系。由于啊，摄影是我的专业，所以它就是我的每一天都有任务性的。在以前到现在，几乎说不会只是为了说啊这个美啊，拍一拍这个有趣的拍一拍，啊很少，因为它是我的工作。比较难的就是它，很多人把工作当成负担，可是我把工作就当成我的享受，所以我很容易就。把任何事情都变成我的创作啊，这是我的如果要说好处啊，大概就是这里啊。因为我刚拿相机的时候，汉森杂志在那个时候，汉森杂志是最不好的时候，是英文版，英文版外国很大量流失啊，杂志都脱棋了，所以我在那边是没有成就感的。然后离开汉森，我是到一个非常通俗的杂志叫《家庭月刊》，那个。人家化妆我也要拍，哦，人家做菜我也要拍，哦，可是呢，我就把它拍的跟别人不一样，那拍出了不是说交差就好，我想要把这个既然要工作，我就如何把这个事情做得好一些，所以就会用心。当你用了心呢，什么事情都会改变的。所以，我拍了明星呢，现在看起来也还不错哦，哦。那除了拍他们只是在演艺界的那种样子以外，我还拍出他们的是正常人的样子，所以被我拍的人也很喜欢，大家看也很好。那我后来会拍一大堆台湾的乡村呐、啊，事实上啊，这个公司是希望我拍风光的，哪里可以是旅游景点？那个时候台湾呢？还没有旅游资讯嘛，所以你要只是旅游景点的介绍，你就会很叫座。可是当时我就觉得，我应该让人家去认识台湾，而不是认识欣赏台湾的漂亮的景色。因为在当年呢，那个交通很不方便，宜兰县不一定了解嘉义县的，宜兰县民不一定了解嘉义县。哎，你可以刚好到处旅行了，你就帮别人去观察。去看去旅游体验，所以我就很用心的一个很孤独的有计划，几乎是有计划。老板主编希望我介绍风光，我在第一期啊介绍我家乡的南方澳渔港。说实在啊，那个我所拍的就是一个现在言语土地上那些照片，就最平凡的老百姓的日常生活嘛。我想说这个我没有拍日出日落啊，没有拍什么这个海洋风光都没有啊，就是拍大家很任劳任怨的在生活工作，那这个怎么交差呢？所以我永远记住我第一篇文章的最后一句话是写给我们主编看的，人的生活方式就是最美的风景。真的这句话到现在我都认为啊，就是我的生活这个美学，我的生命哲学。从别人的生活方式你懂得去欣赏，一切都是风光。那这个如果你不懂得欣赏的话，那你就进不了别人的世界。当你有这个好奇的眼睛，当你打开心门，你的脸上会写字的，陌生人看到你啊，他会接纳你的，就我一点都不吹牛的。因为哦，他会觉得哎呦，你是对我们有兴趣，你虽然来自眼眶，你对我们有兴趣是我们的光荣，所以你是客人，很快就被包容了。我非常的幸运呢，那个时候台湾呢就是一个黄金年代，就是人跟人是彼此信任的，人跟他的生活环境是非常和谐的。这样的农业社会啊，说实在现在已经不存在了，不止不存在台湾，也不存在大陆，甚至呢不存在地球的很多地大部分地方。所以怎么办呢？我以前呢总是想要追求一个乌托邦，可是现在我不会了。你身体在哪里，心就在那里，身心同在一处，
你就会自在，那个地方就是最好的依止归依之处，就是你身心安在，处处是家乡啊。要不然呢，人一辈子啊，事实上啊，就是在流浪，没有一个人生一师长一师就死一师啊，总是我生在这里头，我流浪到其他地方啊。这个人的一生就是在旅行，从年轻到老是时间的旅行，时间本身也是旅者。然后呢，从故乡到他乡更是空间的旅行，你认识的每一个人每一件事情都是因缘，所以懂得去欣赏，你的人生就会很丰富，而且会快乐会喜悦。如果你一直处处设防，哇，那你生活越来越窄。所以我常常把我的老照片当成一个镜子，那个时候我拍照片的时候就是台湾的黄金年代，拍完之后台湾变了，可是我的照片没有变啊，还是那个时代啊。所以唯一不变的反而变成影像，真实世界是不存在了，就好像人的记忆一样，如果你想不起来的事情，有时候很残酷哦，等于那个事情从来没有发生过。所以照片变成永远的永恒的，虽然它也会坏了，不过在它还没有坏之前，它仿佛是时间随时会在流失当中的唯一的存在。那那个时候就很厉害了，它会变成我的镜子，它会提醒我，我拍的是别人啊，可是等于在拍自己，因为它马上提醒我30年前的我是这样看别人，记录那张照片，那张照片的一切都没有变，30年后的我变了多少？这个时候就是要让我们调整，我迷失了没有？我堕落了没有？我妥协了没有？如果没有的话，哎呀，好在好在，我还是蓝奕中，我还是一个好人，因为我的初心仍在，所以。我认为文学艺术的一切的最好的力量就是当成一个镜子，不只告诉创作者，也借此告诉他周边的读者，然后提醒我们在一切都会变的世界当中，一定要有一些东西不能变，变了就糟糕。我很高兴的，我曾经在可能迷失的时候又回到正途，没有一个人是那么坚强永远不会迷失的，也是不可能的，没有一个人那么走路那么顺的，永远是康庄大道的，他可能有时候会稍微偏下，因为价值观变了，因为外在环境变了，然后是婚是不婚了，一切都会混淆了。总是有好的文学艺术音乐电影像一个镜子，把我们印出来，提醒我们初心仍在吗？所以你有这颗心，你很容易被别人就包容了接受了，你也很可能去感动别人了。所以我觉得我以前的所有的摄影作品呢，都只是被艺术导入而已，当然哦，这个拍得很好，可是现在我还真的想做一件事情，我的照片也可以开始做不只是艺术的事了，要更高的境界了。我认为我还年轻了，因为才66岁嘛，人现在也很容易活到80岁，如果还活到80岁的话，我还有15年嘛，如果能够活到90岁还有25年。那现在在做，把一件事情做好，依旧可以在最不理想的大环境之下产生影响，所以我很高兴告诉大家，请大家4月7号
到松烟琉璃工坊看我30年前的展览，我最重要的展览《岩与土地》的重现。张毅跟严惠山这两位啊，专门呢投入琉璃艺术的人，突然间关心到啊我的存在，他们想要在松烟的琉璃工坊跟上海的琉璃艺术博物馆，把《岩与土地》展览跟30年前我在雄狮美术做的展览的原原本本的那种精神的重现。我那个展览是台湾摄影展的一个里程碑哦，啊，那他们也会照那个空间格局重现。然后这是一个，因为岩与土地，大家都会说啊，这是台湾的农业社会嘛。可是我个人觉得啊，整个农业社会就是人类的童年呐，因为我们现在活在虚拟时代当中。孩子一生下来就在虚拟时代，我们那个时候是走过了农业社会、工商社会，然后资讯社会，现在虚拟时代了，网络社会、云端的时代了。何其有幸啊，一个人可以把人类的文明史最关键的，我只差没经过工业革命而已，啊，甚至呢，那个真的是蛮有趣的。我觉得我们这一代的华人是最幸运的，而且看到华人终于从东亚病夫变成世界的所谓大国崛起，我真是太难得了。一个人有幸的时候，他就有任务做一些有益别人的事情。我的人生观，我的艺术观就是如此，所以每个人都可以。我只不过是个最平凡的乡下人而已，我来自于宜兰县头城镇的木匠人家，我连大学都没有考上，可是现在我要告诉各位，我可能影响了整个华人的摄影圈。这个就是台湾的好，这是台湾可以引起一个人单独个人的力量，没有学位，没有参加任何团体，我从来没有参加台湾的任何团体哦，从来就没有，以前没有，以后我也不打算。一个单独行进的人，一个坚守自己理想信念的人，他可以改变的事情，只要你发挥潜力，只要你在正确的时候做正确的事情，力量是很大，也许这个就是台湾人的幸运吧。谢谢，谢谢蓝老师，好精彩哦！这个 Q&A 可以在另外准备新的演讲哦。我们再开放一个问题，请教钟文一钟老师。哇，这么多人怎么办？可以先哦，那各一个好吧，各一个问题。这位先，不好意思。你好，钟老师，我是您非常忠实的读者，也非常喜欢你的作品。那在奢华的时光里面，您有提到，就是一切都是淡淡的，但是却很深深的怀念。那我想要请教的就是有关于写作这个部分。即使到您今天在文学上面的地位，那平常是怎么样累积自己写作的实力？谢谢。累积写作的什么？实力呀、哦，刚刚有一个读者问了我怎么样去安排我日常的生活跟写作、哦、其实很惭愧的跟各位回答，我从来没有安排过。然后其实问的问题是因为各位还在的想象写作的生活，所以你们会问这个问题。当你叫做一个还没有学游泳，他问说你要怎么游泳啊，要不要学换气啊，我要不要先去买泳装啊，你会有很多的大灾问。可是当你已经把你推到海里了，你就势必不得不的马上就会练的18般武艺哦。我觉得我比较像是这样，就是突然就一个生活的踩空，然后就突然就你要很快速的学会换气，跟这个大海共舞，跟甚至所有的苦难这种东西都要融在一起哦。可是我觉得最难的确实是被生活现实给吞噬了你所有的热情跟才华。
所以我刚刚一开始说的那个意志美学，它通过时间的淬炼而成就了你，那个东西是最难的，是因为，我们看到都有多少生命有才华的人流失在这个擂台赛里头，也不要说这么多年，有的人就是灿烂的星光般的就不要再不爱这件事了，或者折损在柴米油盐里头，这样的例子都太多太多。所以我觉得所有的创作者，你恐怕要有个经典的坐标去树立你个人的一个里程碑，不然你走不下去。我说树立里程碑是这样，就是树立那个你生命创作的支架，因为那个支架在你生命你感情的受风面不断的倾斜你的生命的时候，你怎么样在昂扬的继续开枝散叶，那个支柱里头，其实我是有精神支柱。我觉得那个精神支柱，我刚刚就提了曹雪芹这样的一个人，那么这些的人，就是生活的现实绝对不是像我们这样两根垂，那整个都颓败的庄园，颓败的贵族的那个。可是当那个世界，当现实是颓败不成就你的时候，你还有你自己可以成就你自己。你要不要每天的？还有时间过得很快，所以你刚问我你怎么样去累积那个东西。我觉得现在会越来越难哦，因为吹破我们生命的吸引的东西，因为已经被切割成碎裂式的哦，不论是手机的滑动，或者是资讯的这种非常大量的收获，所以你要非常确信自己是，如果外面那么喧哗，你内在的孤寂王国，你撑不撑得住？这个真的很难，因为外面太喧哗，这个时代外面太喧哗，所有的媒体，所有的及时上来的人，所有的后浪。你很快就成为前浪了。我翻这个时候，我都还想想我要写作要干嘛，一写就10年过去了。所以那个我还是觉得最难的是你成为你自己那个信念那个信仰。所以我前阵子看有个大陆有个摄影师，他去拍那个精神病院，我觉得看得好震撼，就是那个跟那种美丽要当美丽的疯子有多困难。那我觉得创作者大概就是美丽的疯子。你既要看，你要很冷静的看着现实，可是你内在的那个创作的热情的那个部分又要非常坚毅。对，我觉得我很难回答，但我想的就是说，你在那个成为你自己的过程里头，又要跟魔鬼共舞，我觉得那个是一个难度。但你说怎么累积哦？我觉得就是每天就是，像我刚刚说的，我每天。都觉得就是善用你现实的题材，像我现在因为母亲生病，那我就现在就赶快善用这个，因为我虽然电脑里有很多的计划要完成，可是我觉得目前这个东西最饱满，我就先写我现在这一块。它其实突然插进来的，因为我不知道我母亲会突然倒下的，可是我突然觉得那个跟母亲相处的那个记忆，比方说你看罗兰巴特那个盗母日记，哇，那个或者说井上镜的那个母亲的手机。以前我看没有很感动，但现在看的完全另一番风景，所以就善用你现在的困境，那个其实都是一个生命的隐喻跟暗号，要你写出另外一个东西出来。谢谢钟老师这样精彩的回答。